喝酒。怎么还怕了？谁说我怕了？反正你也打不过我。也是啊，就你喝完酒的那个样子，该担心的可能是我。你现在晚上天气冷了，又下雨，盖好啊，别冻着。不能喝多，每次喝多都没好事儿。果然是菲菲想太多，她哪有什么想法呀？光看不吃啊？我不想吃。你冷吗？没事。冷就是冷，什么没事儿？过来吧，过来啊。还是冷。你这么冷啊？你不会发烧了吧？啊，我摸摸。没发烧呀，要不然再拿个毯子。我不要毯子，抱着你就不冷了。你说了别乱来。哇，疼，好疼啊。我别装了，吸过了啊。真的疼。给我吹吹。不吹。吹吹。不吹。一吹。